最近新出了不少高端 MPV 车型啊，每当这个时候呢，大家就会把别克 G18 拉出来进行一番对比。那么究竟谁可以打破 G18 在这个细分领域的霸主地位呢？举一个不那么恰当的例子，就像在问谁可以打破茅台在饭局上面的霸主地位。这两天的腾势 D9 和蓝图梦想家又一次掀起了一股 MPV 热潮。我们来看一下这两款车型相比于传统的 MPV， 其实主要就是相比别克 G18 有哪些亮点和特色。首先第一点，这两款车型的尺寸，不管是长宽高还是轴距，相比 G18 都几乎是整整大了一圈啊。起码从参数上面来看，确实是比 G18 要大出一截的。第二点，两款车型的动力总成电气化都是做的程度更深的。除了有纯电动的版本之外呢，腾势 D9 使用的是比亚迪的 DMI 混合动力技术，而蓝图梦想家则采用了最新的一个 DHT 技术。对于消费者而言，最大的一个不同可能就是一些一线限牌城市的上路问题可以得到解决。第三点，相比 G18 那个比较老旧的整个座舱， D9 和梦想家的车机智能化方面都是有更大的优势的。梦想家是直接车机使用了一块三连屏，而 D9 的高配版本车内直接用上了7块屏幕，还支持一个 5G 智能座舱。除此之外，腾势 D9 比另外两款车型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它的第二排座椅支持一个同级最大前后滑动距离，而且支持电动调节。第三排还配备了一个所谓无差别座椅，也就是相较于前排的座椅，这个座椅并没有说有一个减配啊或者是削薄了这种概念在里面。当然具体的乘坐体验如何，我们还是要等实测才能知道它的一个结果。很多人看到 D9 和梦想家这两款车型，觉得他们尺寸又大，配置又高，而且油耗又低，还不限牌，就觉得好像 G18 的江湖地位要受到挑战了。但实际上我们可以看一下 G18 的护城河究竟是什么。首先第一点，很多人觉得 G18是识无英雄，识数字成名，但实际上这有一点太过于小看别克这20多年来不断精进的一个技术和产品力上面的沉淀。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啊，蓝图梦想家在长宽高、轴距各方面尺寸都比 G18 大的情况下，尤其是长度和轴距长了大概要100毫米的样子，实际内部乘坐空间却没有 G18 大，尤其前后这个距离啊，这里就可以看出，在 MPV 这个细分市场里面，有很多细节地方的把握 ，G18 的炉火纯青程度都是比其他的厂家要高的。当然这并不是最重要的，其实对于 G18 而言，它的第二道护城河才是最根本最核心的一点，那就是它所代表的一种社会属性。要知道对于许多普通的百姓而言， G18 就是商务车的代名词，一旦一个车型的名字成为了普通人生活当中或者是对于不了解车的人而言都是一个熟悉的名词的话，那么就可以说它的江湖地位其实已经非常的高了。比如说我们现在比较熟知的考斯特或者是早期的吉普，这些车型在20年与商务接待强绑定的影响下，现在 G18 其实就是商务接待的不二之选。这就像是五粮液或者是汾酒在口味上面与茅台之间的差异真的是有那么的大，所以才导致了最终他们和茅台之间的江湖地位之间有如此大的差距嘛。根据别克去年的数据， G18 60% 为企业用户，而剩下的 40% 其中也有不小的部分把 G18 当作一个兼顾商务用途的车型。其实真的不管 G18 产品究竟好不好，对于这些人而言， G18 已经成为了一个必需品。或许对少数人而言它并不是最好的一个选择，但是它一定是最正确的选择。那么 D9 和梦想家有没有机会打破 G18 的神话呢？其实我们从他们的定价就可以看到啊，在几乎超出35万元的这样一个起售价，就能看出他们其实并没有把 G18 当作真正的一个直接竞品，而是通过采用一个较高的绝对定价和通过产品展现出来的不管是配置还是其他方面较高的性价比，从而支撑起一个高端品牌的形象。从去年年底的一个数据我们知道啊，25万元以上的 MPV 市场其实只占了整体 MPV 市场的3%，而25万元以上主要的购买力又集中在了25万到35万元之间，这其实也就是 G18 的一个主力市场。但是很明显 D9 和梦想家都避开了这样一块市场，虽然这相对是一个比较空白的新兴的蓝海，但对于本就小众的 MPV 市场，1%不到的占比实在是太小的一块蛋糕了。因此所谓的 MPV 元年其实不过是圈内部分少数人的自我高潮罢了，我们也不可能寄希望于腾势 D9 或者是蓝图梦想家来打破 G18 的神话。那么谁可以打破 G18 的霸主地位呢？我们不妨把思路放开一点点，尤其不能跟着 G18 既有的游戏规则来进行这场竞争。就像当年 G18 抓住了天时地利人和一样，今天的厂家如果想要在 MPV 市场有所突破，那么就需要抓住当下的天时地利人和。比如说借助智能座舱，甚至是 VR 元宇宙之类的概念，真正做到可以输出高密度高质量内容的移动办公厅，或者是媲美专业 SPA 机构的临时休息室。当然真正要实现
现这些功能或者场景，大家还有很长很长的一段路要走。但在今天传统商务车这个赛道上面， G18 的护城河实在是固若金汤，大家只能期待市场的变化带来一个新的机遇。当然了，话又说回来，别克自身在智能化这条路上好像也已经开始发力了。